名花段誉，现在传出他因为旗下的四大金钗出走了，导致他的王国要瓦解。但是呢，进一步更扯出的内幕是，居然有前国防部的官员曾经在达政案爆发的时候，就在酒店里头讨论如何瞧事情，甚至当场打开电脑讨论的就是国军演习的请辞。就是因为当街国警让九国名花段誉一炮而红。不过现在有周刊解出段誉的王国瓦解，原因是旗下的四大金钗纷纷求去。而一名前在段誉底下工作的小姐爆料指出，在国防部发生达政案时，曾经在招待所内服务过一些政商人士以及前国防部的官员，而这些官员居然在酒店小姐前毫不避讳地谈论达政案相关机密，甚至更夸张的是有高阶官员直接另辟房间打开电脑讨论演习情资，让小姐看到傻眼。而国防部则说要彻查。针对这个部分，我们要去了解。那事实上，就是我们部长也多次强调，对，不管是弊案也好，不管是违法办纪的事情也好，我们都是秉持着勿往勿纵的原则。如果查到确有涉及不法，哈、或者是违规，哈、那违纪犯法的话，那我们一定是严惩不贷。把国军电脑带到酒店讨论军事演习，违反国军机密禁止外泄的规定。国防部说，除非有事先申请，但无论如何，国防部官员哪里不好谈，偏偏到酒店招待所谈的还是极机密。除了勿往勿纵之外，国军看来需要好好管理一下。中央新闻白建煌、杨博志台北报道。